庄子逍遥游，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。鲲之大，不知其几千里也，快而为鸟，其名为鹏。鹏之背，不知其几千里也，怒而飞，其翼若随天之云，是鸟也。海云则将铩于南冥，南冥者天池也，齐骸者志怪者也。骸之言曰：鹏之铩于南冥也，水击三千里，湍乎遥而上者九万里，去而六月息者也。野马也，尘埃也，生物之以色相催也。天之苍苍，其正色也，其怨而无所至极也，其事下也亦若是则已矣。且乎水之积也不厚，则乎大舟也无力，覆杯水于鳌塘之上，则界为之舟；置杯沿则交，水浅而舟大也。风之积也不厚，则其乎大翼也无力，故九万里，则风师在下矣。以后乃今凭风，背负青天而莫之腰压者，以后乃今将涂南。跳于鹤鸠笑之曰：我决起而飞，抢鱼放，时则不至而控于地而已矣。系以之九万里而南为，昔莽苍者三餐而返，复犹果然。昔百里者宿中凉，昔千里者三月最凉，至而从又何之？小智不及大智，小年不及大年，系以知其然也。朝群不知晦朔，惠姑不知春秋，此小年也。楚之南有冥灵者，以五百岁为春，五百岁为秋。上古有大春者，以八千岁为春，八千岁为秋。而彭祖乃今以旧得闻，众人匹之，不亦悲乎？汤问之激也是矣。穷乏之北有冥海者，天池也。有鱼言其广数千里，未有知其修者，其名为鲲。有鸟言其名为鹏，背若泰山，翼若随天之云，湍乎遥阳国而上者九万里，绝运气赴青天，然后涂南。且识南冥也。戚晏笑之曰：彼且系识也，我腾跃而上不过数人而下，翱翔蓬蒿之间，此亦非之至也。而彼且系识也，此小大之辩也。故乎知孝一官，行备一乡，德合一君而征一国者，其治事也亦若此矣。而宋荣子又笑之，且举世而誉之而不加劝，举世而非之而不加嘴，定乎内外之分，便乎荣辱之境，斯已矣。彼其于世未索索言也，虽然犹有未恕也。夫列子御风而行，令然善也。虽有五日而后返，彼于自福者未索索言也。此虽免乎行，犹有所待者也。若乎成天地之正而御六气之变，以由无穷者，彼且呜乎待哉？故曰：无人无己，神人无功，圣人无名。尧让天下于许由，曰：日月出异而着火不息，其于光也不亦难乎？是与降异而由侵冠，其于泽也不亦劳苦？夫自立而天下治，而我又思之，吾自是决然，请治天下。许由曰：子治天下，天下既以治也，而我又待子，吾将为命乎？命者实之宾也，吾将为宾乎？招鹩巢于森林，不过一枝；鼹鼠饮河，不过满腹。归丘负君，与无所用天下为。庖人虽不自庖，丝竹不越樽座而待之矣。兼吾问于年叔曰：吾闻言于嗟语，大而无当，往而不返。吾惊暴其言，由何看而无极也？大有敬亭，不近人情焉。年叔曰：
其言为何哉？曰：苗姑射之山有神人居然，肌肤若冰雪，灼药若柱子，不食五谷，吸风饮露，成云气，如飞龙，而游乎四海之外。其神形使物不痴厉，而年谷熟，吾以是狂而不逊也。年叔曰：然古者无异与乎文章之官，龙者无异与乎钟鼓之声，岂为形骸有龙盲哉？夫知亦有之，是其言也，由是语也，知人也，知德也。将磅礴万物以为一世其乎乱，孰必必然以天下为事，知人也。物莫之相，大浸启天而不溺，大旱金石流，土山焦而不热，是其陈旧彼康，将由徒著尧舜者也。孰行以物为事，宋人之将抱而识诸月，月人断发，民身无所用之。尧治天下之民，平海内之政，望见四子庙姑射之山，汾水之阳，妖然丧其天下焉。谓子谓庄子曰：魏王以我大户之种，我庶之盛，以十五担，以盛水漳，其坚不能自举也。剖之以为瓢，则户乐无所用，非不耀然大也，吾为其无用而剖之。庄子曰：夫子固绝于用大矣。宋人有善为不归受之弱者，世世以平僻旷为事，客闻之，请买其方百金。追逐而谋曰：我世世为平僻旷，不过数金。今一朝以玉寄百金，请与之。客得之以遂吾王。月有难，吾王使之将。冬与月人水战，大败月人，裂地而封之。能不归受一也，或以封，或不免于平僻旷，则所用之矣也。今之有五淡之户，何不累以为大樽而浮乎江湖，而忧其户乐无所用，则夫子犹有朋之心也乎？谓之谓庄子曰：吾有大树，人谓之树，其大半臃肿而不忠成墨，其小枝卷曲而不重规矩，立之徒象者不顾，今子之言大而无用，众所同去也。庄子曰：子独不见利生苦，卑身而服以后傲者，东西跳梁不避高下，纵于鸡辟，死于罔古。今乎利牛，其大若随天之云，此能为大矣，而不能执树。今之有大树，还其无用，何不树之于无何有之乡，广漠之野，彷徨乎无为其侧，逍遥乎枕卧其下，不要根乎物无害者，无所可用，安所困苦哉？